我觉得养鱼挺好的。为什么要养鱼啊？能吃能看。哎，你有没有幻想过你以后的生活？房子要不了太大，一个人住起来会没有安全感。你想不想长大？我不想长大以后交水电费、交房租、交车贷，供孩子供养上学，每个月为自己的吃食发愁，到最后打游戏的钱都没有。你还是有不想长大的原因吗？结婚彩礼钱太多了。那你以后不能努力赚钱吗？我努力赚钱给自己用不好。那娶个媳妇儿不好吗？我才不要那种耗钱的玩意儿，让他们嫁别人不行吗？你觉得你全身上下最帅的一个地方是哪儿？对，那你对你自己身上有哪点很不满意吗？长得太帅，这就是我唯一不满意的地方。以后想开什么车？共享单车挺不错的，有没有一些大的抱负？有能够安稳长久的在一个地方做一件喜欢的事儿，比如说呢？躺在沙发上开着16度空调打游戏。我就问你是不是你们班上最黑的？不是。那谁是最黑的？不知道，这很伤我自尊。谁像你有这些癖好去问别人你黑不黑？